小事你怎么会这？无啦，我来头仔去市场嘛，看见大家都说不哩大只，我想要大家过来呢。你太客气了吧？我妹今天没过来呢，帮我给她打个电话。你哪大的，我今日来哦，主要是想要叫你猜一猜呢。这样啊？那你等我一下，我的仰卧起坐还差30下，给它练完。哎呀，无听到你练好，我来练这里。卖，你来了，我看要来做哈。哇，无差30下啦。小志啊，今天咱们这边的习俗哦是要吃这个糯米糕，我今天正好要做，你也可以尝一尝啊。哎呀，会使啊。啊。整点3层肉。对，你不了解啦，对不对？没开玩笑的吧？无啦，这个我是真少练你。哦，你头头太痛。哦，啊，拄开始拢安尼啦，妹，给你弄下好啊，哈。这边可以来。香菇。啊，你要试探就好哦，不要太勉强，累了就休息一下啊。哎呀，肉先来煸香一下，红葱头、干贝虾米、香菇、咸蛋黄。一般哦，像我们这边的糯米糕哦，都是做成咸的。有一些什么传统节日都是会用来拜拜的。小志啊，你要是锻炼完可以来帮我烧个火啊。小志，啥过去？我赶呢，烤一香，看把下来，泡过这些糯米下锅。先翻炒一下，抹口米饭就可以了，铺个大头虾。不还在睡觉吗？无啦，我休息得过了8名啊无，我家帮你看。可以啊，那就做成麻辣香锅吧。我去拿点配料。好啊。怎么没声音？对，这配料应该处理好啊。遐尼快，马上来。好啊。烧得咁袂歹呢。我会给他起起来咧。看啊，无想到这超带嘛，起火也有法咧。厉害。一些，剩的一些虾也下了。好，鸡翅，酱油。哥，你又在煮啥呀？哎，你来刚好啊！早上我小志买了些大闸蟹啊，我在煮麻辣香锅哎。Hello 啊。哦，那这个给你吃吧。我心情都那么差嘞，早上当晚输了，你看了个脆脆。他要送给你就尝尝看嘛。菜也搭配一些，白芝麻下一下就可以出锅了，拌一拌。这些端过去，你们先吃吧，我一层糯米糕。极品，这个存一点起来吃，剩下的晚点让老妈去拜拜。来，尝看看这个，看得不离好料。极品啊，不止好料哎。来，我先给你盛。不离盘。哦，也单点呢。那。哥，我只要1口就好了。什么1口？你吃仙丹呢？对啊，今天吃了10颗。10颗也得多吃一点。来。
哥做的糯米糕应该还可以吧？好吃啊！敷衍，这才叫好吃。够啦够啦！这不用太聊聊，你就吃慢一点啊，聊聊天嘛，饭还很多呢哈，慢慢来。我转过来就拿过来。要靠我打下个泡泡打肉奶。可以啊，那边还很多嘛，待会多拿一些回去啊。嗯，好了。